冰箱压缩机上面有个小盒子，把这个挡板拆下来，就可以看到了。在压缩机的上方，它是冰箱的接水盒，冰箱冷藏室里有个排水孔，冰箱的水会从排水孔流到接水盒里，接水盒要定期拿出来清洗，长时间不清洗，里面会很脏。房间里和冰箱里如果有异味，都是来源于接水盒。把这两个螺丝拆下来，接水盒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再装回去就好了。